我叫张锡成，非常开心能有这个机会呢，能跟大家分享五分钟光学的一些有趣的东西。我本身呢是做 terahertz 的，特别是呢对 terahertz 的前沿的东西有兴趣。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在宇宙中大概分四个态：固体、液体、气体和等离子体。固体、气体和等离子体呢都用来产生过 terahertz wave。但是呢液体呢从来没有过，所以我们就想有没有可能用液体呢也来产生 terahertz wave。 但是液体里边最多的是水，水呢有很强的吸收，在 terahertz 领域里边呢吸收呢可以高达几百个 wave number。 那一般来说大家都认为水绝对不是一个很好的器件，或者是用它来材料来产生 terahertz wave。所以我们就针对这个问题呢花了很长的时间呢认真的想，认真的做，终于在最近呢成功的用水呢产生出 terahertz wave 了。首先呢要做很薄的这个水膜，然后呢用这个显微镜呢产生很小的聚焦点在水里头。我们这样的话呢用飞秒激光器聚焦在水膜里，产生一个叫 microplasma 等离子体，微小等离子体，然后呢从里边呢把那个 terahertz wave 呢把它耦合出来，成功，非常成功。最近的工作呢有这个叫两个频段的激发，单频的激发，用不同的水，用重水、轻水，用酒，用这个 vodka， 这个俄罗斯的 vodka， 甚至用啤酒，用红酒、白酒，用盐水，用糖水，我们都做了很多这种液体方面的工作。所以我现在想呢叫液体的太赫兹的器件呢以后会越来越多，发展越来越好。为什么液体有很好的性能呢？相比于气体和其他呢，首先液体是流动的，所以呢它一般不太担心被损坏，不像固体一样。另外一个呢，液体呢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原子和分子要在很这 condensed matter 要很聚在一起，它要比气体呢有更多的这个的 density molecular density， 所以它呢能够一个很好的圆。如果能够把它的吸收峰解决掉，就是用很小很薄的话，那么呢那液体呢做太赫兹的圆呢应该是一个很好很好的一个器件。所以我们现在呢终于把它做成了。那以后怎么样？以后呢我们就想液体能不能作为一个最强的太赫兹源，没有什么原因它不能做强。现在呢我们离最强的还差两三个数量级，所以我想以后的几年里边吧，这个液体呢能够做得更强，而且呢能够用更强的 laser power 呢产生出最强大的太赫兹源。我是一直看好这个液体，所以呢我一些非常优秀的学生呢也在这个领域里边在继续工作。我很有兴趣一点呢就是想在四度的时候呢来测水，用这个四度的水呢来做太赫兹源。因为四度的时候这个水的这个 density 呢是非常的奇特的，它在三度、在四度和五度的时候呢四度的 density 是最不一样的。所以如果能够把水的温度很准确的控制在0.1度左右，从三度到五度，然后每0.1度的变化的话呢可以看水的独特的地方。所以现在全世界大概有几个组终于进到了这个液体的太赫兹的源了，我们组呢是最早做的一个，所以能够有这个机会呢跟大家分享这个如果用液体特别用水来产生太赫兹 wave 呢，这是我们一个很高兴的事情。这个我们用个英文的一句话叫 mission impossible，就是过去我们认为做不成的事情，现在呢我们终于认为做成了。这有一点点受到启发呢，就是爱因斯坦在100年前的时候呢提出了一个叫 AB 系数。 AB 系数呢一个是吸收，一个是辐射。液体呢有很强很强的吸收，那如果这个爱因斯坦的这个关系是 relationship 是对的话呢，那我们应该相信呢液体呢也会有很强的辐射。现在我们很开心的呢证明液体呢确实辐射出非常强的太赫兹来，这点呢我们很高兴能够在这个机会跟大家一块分享，谢谢。